这就是我的家，总共3层，3层是我们的生活区，2楼是接待客人的客厅，1楼是我们的咖啡馆，咖啡馆嘛我们经营，增加我们的收入的。我们的这个房子就那个木雕和石膏装修的。这就是我的一天的工作的地方，就冲咖啡的吧台。我一天嘛，那个旅游旺季的时候嘛，就100多杯咖啡，就淡季也差不多20-30杯。